点击屏幕左下角拍摄模式，选择延时摄影，可以看到 Osmo Pocket 3的延时摄影分为三种，运动、静止和轨迹延时，并支持设置分辨率和帧率，最高支持 4K 30帧运动延时。延时速率倍数最大可设置30倍，静止延时。云台有游人如织、云卷云舒、日出日落三种预设场景，支持自定义拍摄间隔及成片时间。轨迹延时，云台可以选择从左到右、从右到左以及轨迹点的自定义轨迹。也支持自定义设置拍摄间隔和成片时间。延时摄影模式默认不保存原片，如需保存原始素材，可在拍摄前在拍录界面向左滑动，点击格式，选择视频加 JPEG 或视频加 RAW，